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End-to-End Quant 功能教學嘅第4彈。今日我哋將帶你解鎖用現有策略進行自動化模擬交易嘅方法。首先進入 End-to-End Quant 嘅策略社區，挑選你心動嘅策略，點擊右下角嘅獲取代碼。喺呢度你可以一覽此策略嘅收益趨勢、計劃交易、持倉詳情同埋交易詳情。若果你熟悉編程，不妨點擊查看代碼，深入研究策略邏輯。覺得策略出色想分享，點擊分享並複製鏈接，即可一鍵傳送俾好友。保皇咗點擊星號收藏你喜愛嘅策略，方便隨時回顧。準備就緒後，點擊克隆並運行。喺策略部署伺服器之中，選擇一台伺服器，免費賬戶會贈送一台伺服器，可運行一個策略。若果想同時運行多個策略，可升級開通 Big VIP 服務。選好伺服器之後，點擊運行策略，系統即係開始部署。部署過程可能較長，請耐心等待。部署完成之後，前往我嘅交易查看運行狀況，點亮更新通知處嘅郵件圖示，即可喺每日收市之後收到電郵，總結當日收益同交易詳情，能了解更多細節。直接點擊策略名稱，即可查看完整細節。呢度我哋以另一賬戶已經運行一段時間嘅策略為例，展示實際效果。恭喜你成功掌握模擬運行量化策略嘅技巧，量化之旅又更進一步。鎖定我哋嘅頻道，我哋會不定期更新 End-to-End Quant 功能介紹，敬請關注。End-to-End Quant 指你嘅港美股 AI 量化助手。